酒驾害死女友，无聊男硬凹女友开的。这名蹲在地上哭泣的男子真可恶，他酒后肇事害死同车的女友，为了脱罪还跟警察说车是死者开的，怎么有这么冷血的人。昨天凌晨发生的这起死亡车祸，监视器录下白色轿车高速驶来，失控撞上路边的水泥花圃，坐在副驾座的女子被撞得血肉模糊，送医后不治，后座三名男子轻重伤，其中一人脑部重创，尚未脱离险境，家属赶到医院哀伤不已。受轻伤的张姓驾驶曾在脸书留言，一醉天下无难事，如今却因酒后驾车害死女友，警方将朝公共危险过失致死罪侦办。动新闻新北报道。